提醒大家，明天晚上就要抢周深演唱会苏州站的票了。主办方今天将会在苏州工业园区华池街圆融时代广场进行投屏应援，大屏是9点至21点30分，天幕是18点至21点30分，大家可以去打卡哦。9日，湖南省交警总队和贵州卫视再次上线了周深和上海公安携手带来的校园安全课堂。贵州卫视再次宣示主权，发博说，贵州籍歌手周深和上海公安携手带来校园安全小课堂，让我们一起营造健康和平的校园环境吧。这是真怕别家抢走啊，哈哈。周深新歌电视剧《七夜雪》武汉主题曲《一生一瞬》一上线就取得了腾讯音乐有你榜实时榜 TOP5， 叨叨写这个文案时已经上升到 TOP3， 而周深上周在音乐园计划演唱的《荒芜之地》在 QQ 音乐的热力值也已经突破了110万，大家可以同时助力一下哦。新华社9日再次艾特周深，以浮光为 BGM 发了西藏林芝市古老冰湖的视频，发博说，伴随着周深的歌声一起打卡秋天里的美丽中国。而北京卫视则艾特周深以余情为 BGM 发了黄山云海的视频，发博说，伴着周深的歌声看黄山云海翻涌，锦绣万千。最后提醒大家一下，苏州演唱会明天晚上抢票，12号美好奇妙夜直播，13号澳门年度盛典演唱，19日香港红磡体育馆演出，20日长沙金鹰奖颁奖典礼直播，21、22日香格里拉录制奔跑吧特别季。